爱心义卖。各位家长和小朋友，欢迎你们加入社区举办的义卖活动。今天义卖的全部收入用来维护更新社区的健身设备，希望大家可以把家里不再使用的物品拿出来义卖。你可以拿来几辆小汽车，我可以拿几个机器人玩具，可是我有点舍不得我那些玩偶呀。为了感谢你们的积极参与，我会为今天义卖活动中表现好的小朋友准备特殊的礼物。哇，太棒了！我先回家拿玩具去了。嘿，这个我要留下。这个我舍不得，也不能卖。你在找什么？是否需要帮助？我已经挑选好了。蛋宝，你跟我一起去义卖吧。收到，收到。小托爸爸，这是我们要义卖的玩具。我去看看毛叔他们在义卖什么呢。爱心义卖，精美的插画书和毛绒玩偶义卖了。这本插画书好漂亮啊，还有这本，谢谢。谢谢。哇，毛叔和毛茸茸好棒啊，我也要更加努力才行。大头儿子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小头爸爸，我们开始吧。蛋宝，你真是太棒了！爱心义卖、漫画书义卖、机器人玩具义卖，还有机器人进行详细的介绍和评分哦。这个机器人可真棒啊！也是义卖的商品吗？不是，他是我的小助手。咱们这样。插画书义卖送玩偶了，请大家多多为社区公益做贡献。爱心义卖，故事书义卖了，买书赠送两辆小汽车，请大家为社区公益献爱心。汤圆。蛋宝，我们也可以送赠品吗？根据计算结果，玩具数量不够做赠品，那怎么办啊？我们可不能输给毛茸茸和汤圆啊，要不然就得不到菜婶的特殊礼物了。蛋宝，要不你回家拿一下小头爸爸和围裙妈妈的书来当赠品吧。那可不行，大头儿子，爸爸妈妈的书都还有用的。小头爸爸，你快帮我想想办法吧。您看汤圆和毛茸茸他们的书都比我们卖得好。大头儿子，这是爱心义卖，是社区举行的公益活动，只要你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和爱心，就达到目的了，没有必要像比赛似的非得争个第一名。我记住了。不过我们的确还有不少书没义卖掉，这样吧，大头儿子，你想一想，除了玩具，买书的人还需要什么东西，你就可以送这个东西当赠品呢。大家买书看书，他们需要台灯。可是我们家可没有那么多用不了的台灯送给他们。还需要书签，我可以赠送我们自己制作的书签。蛋宝，启动喷绘功能，给动物折纸上色。收到指令。爱心义卖，买书送动物书签喽！哇，好漂亮的书签！来，我买两本书。谢谢您，谢谢。小朋友们，我来的路上都听说了，你们表现得特别好。蔡婶，那我们都能得到您的特殊礼物吗？当然了，社区义卖活动最重要的是大家都做出自己的贡献，帮助我们的社区变得更好。这是我特地为你们制作的水果冰淇淋。谢谢蔡婶。各位家长，你们今天也辛苦了。谢谢蔡婶。蔡婶，蛋宝也帮忙了，可是他不能吃冰淇淋，
能不能把他那份给我？您做的冰淇淋实在是太好吃了。蛋宝闹脾气。大头儿子，不要在屋子里玩足球。大头儿子，你怎么回事？把垃圾桶整理好。蛋宝，帮我收拾一下垃圾桶。我很忙。蛋宝好凶啊！饭熟了，快来吃饭。真丰盛，我先尝一口。蛋宝的手艺又进步了，青菜炒的火候刚刚好。大鸡腿儿，好咸，好辣，好辣，好辣呀！蛋宝，你今天怎么了？菜全没做对呀？程序没错。你瞧，红烧肉应该再多炖一会儿，青菜应该少放一点盐，鸡腿呢就不用放辣椒了。蛋宝按程序工作，程序没错。小头爸爸，蛋宝今天可奇怪，是不是闹情绪了？虽说蛋宝是智能机器人，也不应该有人类的情绪呀。没错没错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这下问题严重了。一篇，两篇，三篇。科研所的同志说，蛋宝是中了智能机器人的流行病毒，淘气男孩。病毒！中毒的机器人会像一个情绪敏感的小男孩一样，易怒、发脾气、哭、调皮捣蛋。好在这个病毒7天就会痊愈的。科研所的同事说，解决方法只有两个，一个是恢复出厂设置。那蛋宝不是什么都不知道了？这个办法不行。那我们就等7天，照顾蛋宝到病好。我来照顾。叶子没有啦。蛋宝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，我刚刚设计好的模型千万不要不要摔坏了呀。蛋宝摔摔看。蛋宝，快放下模型，我们该充电了。我不充。不充电你就没劲儿了。没劲儿了咱们还怎么玩游戏呀？玩骑马打仗，我当大将军，你当小兵。没问题，等你充好电就是大将军了。好的。蛋宝不能喝。你是机器人，不能喝酱油的。蛋宝乖，不要哭。维奇妈妈，你要对蛋宝温柔一点，他现在生病了。蛋宝，你瞧，只要慢慢的轻轻搭上去，就不会掉了。搭积木不好玩，我要玩别的。好啊，那我们玩小汽车怎么样？小头爸爸，你看，大头儿子像不像是哥哥在照顾弟弟？是啊，真没想到大头儿子对蛋宝这么有耐心呢。是啊，比咱们都有耐心。小汽车不好玩，我要吃零食。吃零食？你是机器人，怎么吃零食啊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要吃零食。好的，这是我的零食，你喜欢吃哪个就吃哪个吧。吃零食之前，我们要把玩具放回原处，这样下次再玩就不会找不到了。好的。第八天，今天是第八天。今天是蛋宝自愈的日子啦。蛋宝，快好起来吧。早上好，我是你们的伙伴蛋宝，有需要请随时呼唤我。蛋宝的病好喽。在蛋宝生病的时间里，感谢大家细心的照顾。哪里哪里，
最辛苦的还是大头儿子。不客气，我们是一家人嘛。大头儿子，这是你的零食，现在可以还给你了。哈哈，意外的惊喜。哈哈。